只要一点适量刮胡泡上去，然后均匀的抹在头皮上，然后呢刀过去的时候呢，然后手就顺便摸过去。艺人 PO 拿着刮胡刀就开始往自己抹满刮胡泡的头顶招呼，但奇怪，明明就已经是个光头了，还有需要剃头吗？其实这个光头其实跟人家一般想的不太一样，其实蛮需要一些所谓的这个手续来整理。像每天的话，因为它就会长出一些细毛刺毛，所以的话不刮的话就很难看。只见他不用照镜子，手法利落，从额头下刀一路往头顶后脑勺刮过去。这景象外人看来惊悚，但对 PO 而言稀松平常。最后的话，还有保持头皮光亮，有头皮的打蜡油。光头顶上功夫不少，想维持又滑又亮，除了两天清理一次，还得上油保养。用双手抹上头皮油，边擦边按摩，比一比上油前后，的确更有亮度。但其实这么做是要避免过于干燥，最后出油过多，飘出不好闻的臭头味。秃头也是有尊严的，我们也是很重毛发的。OK， 就像韩国瑜说的，秃头也有尊严，别以为顶上无毛就不用洗头。不管是秃头还是理光头，都得用头皮专用洗发精清洁，因为头皮有将近100,000个毛囊，每天分泌的油脂比身体其他地方更旺盛。此外，还可以用粗盐或是磨砂产品去角质，这样能让头顶更光亮。提醒光头型男或秃头大叔，除了勤加保养、维持头顶光亮之外，也别忘了擦防晒，才不会晒伤、长斑，甚至造成皮肤癌。记者陈志茂，红军媒体报道。